哎，你俩在这看什么的？看这么仔细？我们在看四大名著。你俩喝多了吧？你俩都幼儿园毕业，能看懂吗？我都要被我脸擦，你气死了！他竟然把曹操去打林黛玉，最后林黛玉和西门庆还在一起了。你给我滚一边去吧！不就说你没看不懂吗？你都看《串台》了，《四大名著》是四本书，《三国演义》《水浒传》《红楼梦》还有《西游记》。那为什么四大名著非得是这四本书？ 为什么不是别的书呢？你说俺俩人看不懂，你能看懂啊？这个您问我，我怎么能知道呢？我又不是专家。不过这四本书我倒是看过，略懂皮毛。哦，那你给我们说说呗。你看哈，这三国里面中的是权，水浒里面中的是义，红楼里面中的是宠，西游里面中的是道。这告诉我们一个道理，这人啊，活来活去啊，无非就是为了一个正字。 这三国里面讲的是官，水浒里面讲的是匪，红楼里面讲的是人，西游里面讲的是妖，这三国啊，看着你满脑子都是计；这水浒啊，看着你满脑子生气；这红楼啊，看着你心里啊有点压抑。这西游讲的才是人生真谛。这小时候不懂事，偏偏以为三国里面讲的是斗智斗勇，水浒里面讲的是官逼民反。 红楼里面讲的是光明民反，这三国里面都是狠人，这水浒里面都是男人，红楼里面都是女人，这西游记里面基本上都不是人。这三国里面是一群叛乱，水浒里面是一群醉汉，红楼里面是群魔重艳，西游里面是动物泛滥，三国里面是军师救我，水浒里面是哥哥救我，红楼里面是 妹妹救我，西游里面是悟空救我，这三国里面是嫂嫂请上马，水浒里面是嫂嫂请自重，红楼里面是嫂嫂请慢走，这个西游里面是嫂嫂张开嘴。<笑>还有没有？继续讲，继续讲。有啊，不过绵哥，你这油头该洗了哈，都开始有味道了哈。哎，我家里面的洗发水不好，你用海飞丝弱酸可溶洗发水啊，你看。 控油啊，相当可以，用护肤的思路护理头皮，添加了大牌护肤品，都占用的法国真源海藻精粹，弱酸可溶配方，温和不伤皮肤，洗完贼蓬松，加上隔音水溶液，它去液成分，洗一次能顶三天呢，还是男人花的代言呢。哦，行，我以为也去吞一下，继续讲，继续讲。这三国啊，天天不是种这个葱，就是占那个地，水浒啊，不是砍这个，就是杀那个，红楼啊，不是哭这个青，就是叹那个气，西游啊。 不是镶这个膜，就是出那个药，这三国啊，一言不合就开枪，水浒啊，一言不合就开打，红楼啊，一言不合就开哭，西游啊，一言不合就给唐僧洗澡。<笑>说的对哦。这长大以后我才发现，这三国里面我最喜欢的是貂蝉，水浒里面最喜欢的是金莲，红楼里面最喜欢的是黛玉。 西游里面最喜欢的是女儿国国王，这三国的酒啊是煮着喝的，水浒的酒啊是用大碗喝的，红楼的酒啊是由女人陪着喝的，西游的酒啊是偷着喝的。我甚至通过四大名著啊，明白了一个道理：这三国里面啊，朋友靠不住，水浒里面老大靠不住，红楼里面亲戚靠不住，这西游里面连神仙都靠不住。这三国里面讲的是智商。 水浒里面讲的是义气，红楼里面讲的是柔情，西游里面讲的是人脉。这三国告诉我们啊，出身不好，创业有难度；水浒告诉我们，出身不好，当官有难度；红楼告诉我们，出身不好，嫁人有难度；这西游告诉我们，出身不好，重佛有难度。我最后总结了一下，这四大名著啊，就是一个汕头被招安，两块玉的被玉换，三个势力整天下，四个和尚。 来闯关，换到现实生活中来，我们何尝又不是怀着一颗葫芦的心，生活在三国的世界里，想找着像水浒一样的兄弟，遇到的却是像《西游记》里面一样的妖怪。我去。啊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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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